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一个工程车啦，前轮的周长我设 L1 啦，比后轮的周长我设 L2 少一公尺，也就是说 L1 哈等于 L2 减一，哦是少一啊。而且呢，每公里啊哈，前轮比后轮哈多转呢50圈，哦一公里是1000公尺。也就是说，前轮哈，1000公尺，啊除以多少呢？除以这个 L1， 哦，一公里嘛 ，L1 哈，这前轮哈转的那个圈数，减掉多少呢？一公里1000公尺，除以 L2， 这个是等于50啊，哦，这是前轮转的圈数嘛，后轮转的圈数。前轮比后轮呢，一公里里面哈多转了50圈。好，那么他问求前后轮的周长，要求 L1 跟 L2。好，那这现在的话哈，可以约掉一个零，约掉52得10，52得10，所以就得到哈20哈，那就是 L1 分之一。减掉 L2 分之一，等于多少呢？等于一。好，那现在哈，我把它呢乘起来，就是说哈，这个是等于啊 L1 乘以 L2 嘛 ，L2 减 L1 哈，刚好是一啊，所以就得到哈20。L1 L2，它们的一等于一，也就是说 L1 乘以 L2 等于20。那我现在把 L1 带掉，把 L1 带掉的话就得到了，L2 减一乘以 L2 等于20。那这样子的话哈 ，L2 平方减 L2。减20等于零，五是20，1154啊，负的正的，所以 L2 哈等于5了，负的不合，哦，因为周长不可能负的 ，L2 5了，那 L1 呢 ？L1 就是4了，所以哈 L1 前轮4公尺，哦，它的周长，后轮5公尺，